那都办上了，还没收拾好啊？给你点钱，上街买点菜叶。这就好嘛，我不要你的钱，我有。咋啦？我拿钱不管花是呗？管花，妈，我想吃你炸的糖糕了。那你想吃你炸叶，跟我说啥？那我不是不会炸。你不会，你能不会学？谁能生下来啥都会？背板。妈，我走了，你也走了吗？走啥？我啥也不去。胖子，跟妹妹你俩搁那玩吧，你。知道了。哟，你俩又发生啥了？哟，嫂子你咋来了？来，坐下来，嫂子。你小孩功夫嘞，还看脸还得还炸蛋糕。这不是萌萌光想吃，给他炸的嘞。我跟你说，这是他吃面甜嘞，吃面的不说男孩。哎，嫂子，这都啥年代了，男孩女孩咱家都一样。我觉得俺这俩女儿怪好嘞。哎，不是这样说，在农村每个男孩人家都笑话，谁也不要个男孩。谁敢笑话谁笑话？你也有罪吧？没事，我打糖果去了。哎，不跟你说了，回家看大水嘞。在农村每个男孩人家都笑话，谁也不要个男孩，都是他吃面甜嘞，吃面的不说男孩。人群里唱着一扇门。妈回来了，我给你买了个毛衣，看关出门。就乱花钱，妈，我有衣裳。给你买衣裳不是乱花钱，你看你那衣裳都穿四五年了，都破了。你看你四字爷，我有四万爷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。这悠长命运中的长吻，常让我忘了从出生。妈，吃饭。默默，你看好看不？好看。默默，妈跟你商量个事。啥事妈？你不是？你看糖蛋糕都那大了，凑合这年轻，我没给你照顾，回家明天再要一个吧。妈，照顾小孩太累了，我感觉多要一个压力太大了。那有啥压力？你只要愿意要，我能给你出钱，我还能给你照顾。咱俩上上两天，上上两天，吃吧。给我吃呗，等一会儿。咱俩糖糕忘了给你端回来，给，吃吧。妈，还是你疼我。好吃不？好吃啊，多吃呗。妈妈，我回来了。